民众躺在床上，明明有睡着，精神却不好。台湾高达215万人有睡眠障碍，必须透过睡眠监测仪器找出问题。但现在这样的过程有新技术，就是贴在左胸心脏的正上方。有没有打鼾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只要透过这小小贴片，医师看数据就能分析患者睡眠问题。标准的睡眠检查要在医院做1个晚上的睡眠检查。那比如说，很多大的医院可能要等到好几个月，甚至1年以上。那民众要等到检查，再到治疗之后，他其实很多根本就他的一个疾病都越来越严重。可是居家进行测试的时候，大概可以缩短成1个月到3个月。那所以光临床上的便利性，我们的估计其实是会超过60%。传统检测诊断一排队就是3个月到1年，有了随身的监测器，只要睡眠超过4个小时，就能根据音频、音量和次数统合分析。这是前股王大立光子公司结合集团研发出的新科技。最强的是我们那个云端的运算分析，这个也是母公司有全力支持的部分。他去他自己的一些专属的医生看这些缺氧的指数啦，他缺氧的一些状况啊，其实专业医生一看就知道你可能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这35% 的打鼾的病患或是民众里面，事实上男女比是男性居多，但是女性在50岁以后，因为停经期以后，女性也高起来。有别于到医院睡眠室监测，或是将仪器搬到自家卧室，科技公司用小小贴片，透过云端新技术抢进睡眠商机。每日新闻由杨言文千台报道。